你如果量不知道多少的话，你就是先装水。然后这个瓶子，然后加湿罩放进去，因为你水，你如果怕用太多的话，你就先这样子，然后就先让它泡着，摆着大概几分钟就好了。你就摆着看是3、5分钟，然后有空你再回来用。但是重点你不要一直泡，你一直泡它就整个融化蛮快的。嗯，嘿。你当然，你越泡越久，就颜色会越深越白。这样肥皂水就泡好了，其实蛮好泡的。嗯，嘿。然后我会习惯写标签，就是说，如果里面是酸性的，就浴室专用这样。嘿，要标签比较清楚，不然才不会被人家误用这样。然后这样。这样就蛮方便的。如果比较深的，就直接搓。然后下面也是要洗。还有就是拿这种小刷子，一些地方。加湿罩我会用那个洗衣袋，小的洗衣袋装起来，2块3块，然后我会放在洗衣机里面一起洗衣服。嘿，然后大概10分钟，计时10分钟，我再把它捞起来，这样衣服会清洁力会就蛮好的。但是有人就是放在洗衣机洗，结果忘记捞起来，然后隔天就扁掉了，很可惜这样子。嘿，对，就这样。